手的部分嘛。嗯。我当初就因为出车祸，他就直接撞断的，其实我没有外伤，就只有骨头直接断。可是呢，去检查的时候，他说我的桡神经断裂，那就看附件，如果有刚好接上的话，那可能神经就还有机会会动。我在三个月内啊，虽然我自己很认真在复健啊，而且其实复健是有时机性的，不要以为说要等伤口好三个月后再复健，其实那前三个月就已经很重要。虽然很痛，但是一定要忍痛，因为你如果你自己的意念一直告诉自己的手要好的话，你就不会怕那个痛，再怎么痛你要咬牙。三个月或许感觉我一开始就想没有什么感觉，其实会有点灰心啊，可是呢后来想想，我觉得我还没有很老啊，所以还是再加强好了。就到第四个月的时候，就很难讲。第四个月他就真的有起色，五个月、六个月，我六个月真的手可以动。医生他说，哦，还不错哎，有复健好，算我很幸运。可是我觉得天底下没有什么幸不幸运，都是看你自己的意志力。你有没有想要去复健好？有时候你或许觉得痛，可是在痛的时候，你当下想，痛一时还是一辈子就这样。所以我说，有时候意念呢还是有关系。你的意念会影响说你整个你对你自己的，你想不想要嘛？如果你就已经放弃了，你再怎么，你自己都放弃了，你怎么可以要求别人帮你治好？对啊。所以我才说，其实哈，有时候复健这条路啊，说是辛苦，也跟意志力会有关系啊。那你觉得那个你做复健呢，是做西式的西医的复健呢，还是你自己的推拿的这部分？其实在早期的时候，那三个月我有去给人家针灸啊，然后再电击线这样。其实当然家里的人会说啊，多找几种那种也是 OK。可是我觉得你去找人家，他给你的时分就这样，你也不可能说一整天都在电啊，你也受不了。那当初电的时候，针扎去有知觉，但是他。没有传导，就是不会串，你知道吗？就只是觉得有东西吃下去，那就看到是针下去，可是手还是不会动啊。通常在电的时候会有末梢神经会抽筋，或者是会有弯曲拉，就是你会有那种电疗的感觉，我都没感觉，只是你就看那个针一直往你身上插上去而已。所以我觉得其实，当然，他们学术上有一些是有研究是说 OK 的，只是说我们自己还是。自己复健真的是比较重要啦，因为你说医生能有多少时间帮你这样很仔细帮你推推揉揉或帮你按压，所以我觉得很多事情有，你像我回家能够自己复健自己按自己动，然后意志告诉我说自己不能放弃，所以还是会有什么啦，而且你要自己有想动的意念，我发现那个神经哦，我觉得人就这样，你是自己脑神经告诉你自己要干嘛的。所以我当初在告诉我的手要举起来的时候，他不理我。可是后来，多多少少，他可能觉得我很啰嗦，所以他还是动了一下。所以我就觉得，复健这条路或许辛苦，可是要给自己希望，不要一直觉得说好像没有成果就想放弃。因为讲到复健这种，不是一个月两个月的事情，有人甚至一两年都还在复健呢。对啊。你可以指一下你的手什么地方断掉吗？不是这边断啊，这地方断。那其实我肌肉它有点凹陷。哦。它其实会有点，应该拉下来会比较紧。哦。其实它是有断层的。哦，这样。会有点凹，之前更明显了、啊，现在肌肉慢慢长回来。嗯。那我真的是马其林的长辈，不是因为太胖，是因为直接断一截。那个肌肉会凹陷。嗯嗯。不过我觉得像有时候我们握紧要自己按压，有没有？虽然当初开刀的时候会有伤口，可是闪过伤口旁边那个肌肉有没有？我们还是要就是轻轻的局部揉捏，因为这样可以让你的循环好，你的肌肉比较不会萎缩。你肌肉不萎缩，你就还有机会让它就连接上去，萎缩就比较难接。那你觉得像你是本身是推拿师嘛，所以你知道怎么按？你觉得我们一般不没有这种专业知识的人？自己这样摸摸揉揉有效吗？就算你不直接摸伤处，你至少末梢神经这样做一些拉一拉，或者是末梢神经搓一搓，有没有？一定都会有差异性。原来因为你们不够专业，对，所以呢，轻轻的按摩就像手不要冰冷的意思是一样。
有动总比没动好，而且自己做自己的时候，通常人都这样，痛的时候就轻一点，会对自己好一点，那也无所谓啊。因为至少你每天告诉自己五分钟、十分钟，总比你累积一个礼拜、两个礼拜去给人家推十分钟、二十分钟。因为很多东西是每天累积一点、累积一点，就至少可以让你修复多那么一分、两分，对啊。所以不要只是说，当然有一些人，除非说他真的经济上允许，每天都真的叫人家复健。可是讲真的，有时候你每天都给人家复健，还是要原则上也要靠自己啊，因为会习惯，以后你就认为说一天都要给人家复健。OK， 所以有些人还是要靠自己。好，谢谢你跟我们分享你。做这个手断了以后，你断是完全断嘛，对不对？对，我是完全断、完全断了以后，只是刚好那个外皮没伤而已。是，OK， 谢谢。